合影留念。合影，习近平主席和应邀前来出席纪念大会的外方嘉宾，正沿着端安门城楼。自上海合作组织的成员国、观察员国和对话伙伴国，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80周年。 坚决反对一切形式的霸权主义和强权政治，共同创造人类更加美好的未来，纪念80年前伟大的胜利。中共中央总书记、中华人民共和国主席。 中华民族是不畏强暴、自立自强的伟大民族。当年，面对正义与邪恶、光明与黑暗、进步与反动的生死较量，中国人民同仇敌忾，奋起反抗。 为国家生存而战，为民族复兴而战，为人类正义而战。今天，人类又面临和平还是战争、对话还是对抗、共赢还是零和的抉择。 中国人民坚定站在历史正确一边，站在人类文明进步一边，坚持走和平发展道路，与各国人民携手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。 止戈，抵定乾坤，手握战略重器，铸就和平盾牌。人民军队忠实履行保卫祖国安全和人民和谐的神圣职责，忠实履行维护世界和平的19鹰击17、鹰击20高超声速导弹编程，可部署在舰载机、水面舰艇、潜艇等多种平台。 射程远、速度快、毁伤强，是打击海上之敌的坚兵利器。战略铁拳，轰炸机梯队飞过来了。 受阅的轰6N 战略轰炸机，以及轰6K、轰6J，编为3个楔队，具备远程奔袭、大区域巡航、防区外打击能力，是飞机梯队呼啸而来。歼16D、歼20、歼35A、歼20S、歼20A、
编成2个协队，震撼亮相。越发展，搏击海空。高高飘扬，26架直升机汇成巨大的历史气势，伟大这是天下重大庄严国家主权、捍卫民族尊严的战略王牌，是为了开创未来。我们坚信，有以习近平同志为核。6爷，好的，大飞机。最起码世界人民都记住，记住历史，不忘历史。因为日本侵略中国，侵略全世界，要叫世界人民记住。往前走。作为中国人很自豪，是吧？对，就是说建国的时候，中国就是说那飞机飞了2遍。周总理就是说一穷二白，什么都没有。现在的中国，歼20、歼16，你现在在感觉什么？我感觉中国现在强大了。任何时候，我们都要坚持走和平发展道路。